首先呢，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大家看到我桌上这么多的东西吗？我已经来泰国三年多了。泰国的 Lay's 他出的所有的洋芋片呢，是我在全世界看过最多种口味、最新奇、最有趣。然后想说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们就马上进入今天的主题吧。首先呢是 Lay's 的 Barbecue 口味，打开闻一闻。有一股很重的 barbecue 应该算是他们的经典的一个口味了，它就长这样子。barbecue 口味就中规中矩，如果一到十分的话，我应该会给它五分。再来呢，是我自己觉得蛮有趣的，在泰国有很多的广东人或者是潮汕人。今年的新年，乐事呢出了一款秀麦 Hong Kong Style Dumpling 的口味，这样闻起来有点怪怪的味道，闻起来有点像臭袜子的味道，有点有趣，吃吃看。嗯，这个好特别哦。嗯，我觉得吃这个 chips 呢，有让我吃到烧麦皮的味道。它有一些会有蛮重的烧麦皮，但是我刚才吃的第二口就觉得好像还好，没有就是一般的 chips 没有太多太 strong 的味道。是一到十分的话，我可能只会给它三分。再来要跟大家分享的呢，是也是 limited edition Lay's， 它是由在这个 Pattaya 非常有名的餐厅，它叫做 After Young。After Young 这家店呢，他们有名的，或者是说我自己如果去 After Young， 然后想要推荐给朋友们的话，我每次去吃都会吃它的生腌虾子。它有生的虾，然后如果不敢吃生的，它也有熟的虾，但我还是 prefer 生的虾。就你可以吃得到这个虾，就是很甜美，然后刚做出来非常新鲜的那个虾的味道，而且它虾都处理得非常干净。一定要必点他们的炸鸡，他们炸鸡超级好吃，在这边推荐给大家。好，那我们还是回来这个 After Young 的跟 Lay's 的应该算是合作的吧，合作的一款 chips fried soft shell crab sauce 炸软壳蟹。好浓的一股虾的味道，不是虾的味道，一股蟹的味道。嗯，还没有吃之前呢，你就可以闻到一股海鲜，然后这个蟹的味道。那来吃吃看，这边。嗯 ，This is what I'm talking about。我是觉得真的是非常好吃，然后在这里呢也推荐给大家。我目前觉得 number one 目前啦，虽然才吃了三包，但是这个炸软河蟹的 chips 好吃。这个 Lay's 呢，我可以给它八分。再来呢是这个，它这个呢叫做 hot chili sauce。哦 ，chili 真的是辣椒的味道，不知道会不会辣，吃来试试看。其实看起来就是有点辣。Surprising 的不辣，虽然闻起来很辣，但是吃起来，Oh shit， 好像来了，哇，这是有个后劲的辣度哎。刚开始的一片两片都觉得还好，但是它的这个辣呢是会 build up 的，所以如果不吃辣的朋友可能要小心一点。它的这个鱿鱼应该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过 Joe Fair 啊这些夜市，它的夜市都会卖很多这种鱿鱼，然后它鱿鱼呢都会淋上那个辣酱，应该就是这个辣酱，然后来做的Lay's。我是觉得还不错，蛮有泰国特色。我这个可以给它七分。接下来呢，这个是万年不败款。之前我朋友呢来泰国，他们就是要买这一款回去。那大家都知道来泰国呢，一定要吃他们的媚南虾。哦，媚南虾真的是超好吃的，真的。如果没有来泰国吃过媚南虾的话呢？You are missing out。我有推荐的媚南虾在大城附近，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在下面私讯我，那我会把资料呢再就是 share 给大家。我觉得那家餐厅真的是超级超级好吃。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它这个媚南虾跟海鲜酱 two in one 的版本吧。
右边的这个 chips 呢，大家有没有感觉有点绿绿的啊？左边这个呢，有一点比较偏黄色，或是本身 chips 的颜色。它这种 two in one 呢，就是它把媚南虾跟海鲜酱呢放在同一个里面，那就把两个把它加在一起，然后吃一下，看有没有在吃媚南虾加海鲜酱的感觉。没有感觉，但是觉得好吃，好吃的 chip。媚南虾没有到很爽哎，还是海鲜酱太爽。这个也真的是蛮推荐的，我这个呢也会给它七分或八分，因为这就是千年不败款。对，那这次的呢，它是 fried squid egg with seafood sauce， 这样子。哦。哦，这个海鲜的味道也是很浓郁，哦，但是它味道很重的，就是很浓郁的，都是跟 After Yum 合作的 Limited Edition， 所以它是炸的鱿鱼蛋。我不是很知道有没有吃到 Fried Squid Egg 的感觉，这有点难判断这个是好吃还是不好吃，因为它这个味道是我从来没有吃过的，也是蛮有趣，而且不会不好吃，我觉得是很有特色。然后下次如果有去 After Yum 再吃吃看它的 Squid Egg， 这个蛮有趣的，我可能给它六分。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呢是 Kosui Chicken， Kosui 也是来泰国一定要吃的东西之一。泰北咖喱鸡呢， Kosui 有一家店叫做 Antong， 他们就是在做 Kosui， 非常非常好吃，也推荐给大家。我正要说这个原 OK。大家有看到它的右上角吗？右上角就是我刚才跟大家分享的安通，原来就是跟安通一起做的，所以它的这些类似今年有一些的这个版本，可能都是跟泰国的一些比较有名的餐厅，然后一起合作。很浓的黄咖喱直接在口中散开，然后有一点点那个 chicken 的味道在里面。哇，这个有可能是目前吃到最好吃的 Kosui Chicken， 我目前推荐 10 out of 10， 这个超好吃的。再来吃这个叫做 Miankam 是这边给大家看一下，这是 Miankam。 那有一些食物呢就是跟榴莲很像，有很多人很喜欢吃榴莲，也有很多人不喜欢吃榴莲，可能是因为它的味道啊，它的 texture 之类的。那这个 Miankam 呢是一种，如果大家有看到这个右下角的这边，右下角这边呢，就是泰国有一些食物呢，它是会拿叶子，然后你会包一些像这个花生米啊，然后一些柠檬啊，一些辣椒啊，然后一些这个小鱼干啊，或者是一些小虾米啊，然后放在一起就直接放进去吃。那我本身呢是不排斥，但是 it's not my favorite， 所以我就试试看。目前闻起来没有什么奇怪的味道。蛮有趣的，吃这个有一种你在吃草的感觉。不难吃欸，这个有点也是有点 surprise 到我，这个不难吃，而且闻起来没有奇怪的味道。 你大家能够想象吗？你在吃 chips 哦， chips 感觉应该就是一种 savory 的 snack， 但你吃起来又有什么怎么在吃甜点的感觉。这个不难吃，这个我也应该也可以给它7分或8分。剩下最后两包呢，都是这个 Max。那其中一包呢是 Extra Spicy， 这边大家看到这么大的辣椒有没有？然后还有一个呢，这应该是 Barbecue 的口味，这边这应该是 Barbecue 的口味。那我们就先从 Barbecue 的口味来吃好了。Max， 试试看 Max 跟这个普通的 Chips 有没有什么差别？Barbecue 口味好重哦，就有一个很大的波浪状，这真的蛮辣的。但是我喜欢的 Max 的这个洋芋片呢，是他把它做成大的波浪状，然后吃起来就会更有，它那个脆度会提升很多，还不错。来 ，Last but not least， 这是今天的重头戏嘛。Max 辣，最辣的放在最后面。哇，好，把
这个水准备好。这个也有可能是我刚刚已经给自己做好就是心理的建设，所以我本身就知道这个 Max 的这个就是可能是很辣的 chips 呢，就是会很辣。哦，来了来了来了！哇，它整个从那个咽喉这边往上窜，真的辣。OK， 如果不吃辣的人呢，千万不要买这一包。这一包我大概也只能给他五分或六分，因为它就只是辣而已。今天的第一名呢，就是要数烤水 chicken， 哎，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推荐呢。这个我觉得是，如果之后大家有来泰国的话，记得一定要买烤水 chicken。然后如果有空的话呢，还可以去吃吃看这家店，它叫做 Anton。今天的这支影片呢，就想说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在泰国的7-Eleven 买的这些乐事的 chips， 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些 chips 到底哪一些是我推荐，哪一些是不推荐的。那我们接下来呢会因为接下来其实就是泼水节，然后泼水节我跟 Patty 呢会回台湾一趟，然后回台湾呢就见见家人啊，希望会拍出一些更有趣的影片，然后跟大家一起分享。那希望大家呢就是也会喜欢今天的题材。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也不要吝啬可以给他一个赞。那喜欢我们的话呢，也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那我是悠悠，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咯， See you。